台日关系协会会长苏嘉全、前立法院长王金平，还有驻日代表谢长廷呢，在27号是在东京的武道馆参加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的国葬。那么在稍早呢，也召开了记者会来说明稍早的情况，我们一起来听听看。今天因为安倍先生跟日本的关系，所以在唱名台湾的代表团前往献花的时候，是以台湾的名义，而且是在整个代表国家的行列之间来进行这个献花的仪式，这一点让我们也感到。可以听到苏嘉全表示呢，在这个国葬的仪式上面听到司仪特别唱名台湾，让他感到非常感动。那么也可以看见安倍跟台湾之间的深厚情谊。而另外李登辉基金会的董事长，也就是李登辉的女儿李安妮，也出席了这一场国葬仪式。那么他稍早在记者会上面也表示，他在仪式上是有见到安倍夫人安倍昭惠的。我们来听听看他的说法。当我用很痛的日文跟他表达我是谁的时候呢，这个安倍夫人从椅子上站起来，那我赶快请他坐下来哦。所以我觉得这就是存在，就是说他们这个我刚刚在讲的三种不同关系哦，这个师徒关系、朋友关系、父子关系哦。那尤其在父子关系的这一块呢，其实有非常强烈的这种家属之间的这个连结。好，可以听到李安妮表示呢，他在国葬的会场上面见到了安倍昭惠，让他相当的感动。那么其实安倍家跟李登辉一家的这个交情是相当的深厚的、哦、尤其是听到了这个安倍遭到枪击的消息之后，李安妮的妈妈也就是曾文慧呢，也特别口述要求转交信件给这个安倍的家属。那么这个信纸上面呢，还特别印上了安倍晋三还有李登辉的肖像，可以说是意义非凡。那么这次台湾的代表团呢，从26号抵达日本，那么27号参加完国葬之后，在28号的下午就会飞回台湾，结束这3天2夜的吊唁行程。那么，以上是环宇新闻时讯号在日本东京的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